各位乡亲，大家好。眼下最热的事儿啊，莫过于台湾总统蔡英文怒怼习近平。这个事儿的起源呢，就是习近平在对台湾喊话的时候啊，用那个语气啊、语势啊，是非常的盛世凌人啊，就是强调一国两制啊、九二共识。这个一国两制呢，就是一个中华人民共和国啊，中共控制下的专制国家。两制呢，也就是说呀，允许你这个资本主义制度啊，允许你这个自由民主啊，你现行的这个制度不改变，就像他们原来对香港的承诺一样。但香港今天的这个形势啊，大家都看得清清楚楚。也就是说，中共向来是啊，他的这个最恐惧之处啊，就是他彻底的不要脸啊，就是你把这个。眼下正在发生的啊，就是这抛弃了中共的这个一切的这个道德上的这个承诺和法律上签的这个中英联合声明和所有的这些东西，生生的把原来承诺的香港50年不变，搞得现在香港基本上就成了大陆的这个翻版了啊，基本上就是这个样子啊。用元旦大家看到了元旦香港游行啊，香港民众打出这个喊出口号来打倒共产党，在这样一个赤裸裸的这个形势下边。全世界人都看得见，还在假，还能有脸说出来一国两制啊，尊重台湾的民主自由。哎，我只能说呀，这个世界上所有的语言，包括那些已经消失了的古老语言，还有一些好多人创立的那些外星语言，都加上都不足以形容中共的这个无耻。它就是一个彻底的不要脸。这个不要脸表现嘛，就是他就能瞪着眼说黑的，把黑的说成白的，把活的说成死的。咱们之前讲中国大陆计划生育的时候，他就能同时的让你因为你这个超生收罚款，把人逼得家破人亡，还同时呢，他能因为你这个就是不生二胎罚你的钱，收你的押金。这种人格分裂到极点的这样的政权，他说出来的话呀，你毫无疑问呢，他真是挑战整个人类的底线。尽管我对蔡英文同志没有太多的认同，因为确实啊，台湾一直以来咱们看到了啊，从马英九开始叫温良恭俭让，老是喜欢扮演那种文质彬彬、小绵羊、小书生、小秀才、小清新啊、小可爱。扮演那样的形象，这个马英九下台之后啊，换上蔡英文也没好到哪儿去。那尽管当然说这个女性作为女性啊，可能不能动不动像我一样啊，横眉立目啊，就开口大骂啊，就是那个脏词全上来。但是确实的，蔡英文作为一个政治的领袖，他是没有办法啊来对抗中共这个彻底的流氓的。你那套文明那套东西，在中共这种变态的这种无耻流氓的这个魔爪之下呀，压根就没有生存的空间。所以我对台湾政局呢，一直不抱什么好的这个期望值。但眼下呢，即使这样一个理性的、平和的相当具有亲和性、具有亲民的这个特性的这个女总统，也被中共的就党魁啊，就习近平发出这种完全的这种不讲道理的这种威胁呀、恐吓啊，所激怒了但是他这个怒呢，也就是说了几句硬话而已，就说台湾民进党从来没有承认过九二共识，也绝不会接受什么所谓的中共所说的这个九二共识。大家知道，因为之前呀。包括李登辉、陈水扁，包括到后来一切的这些台湾的领导人啊，不管在朝在野的，基本上都是采取模糊策略，尽量的回避在九二共识上进行具体的表述。当然之前呢，就是大陆跟台湾之间叫九二共识啊，就是一中啊，就是这个一中各表啊，你这边是台湾就认为是中华民国，那边就认为是中华人民共和国，但是呢，都是没有明确的态度。但今天算是一个转折点啊，你蔡英文
公开的怼了啊，怼了习近平一家伙啊，就你刚说你刚讲的话，他这边马上开新闻发布会，就说我压根就不承认，从来就不承认你那个九二共识。但咱们看到中共的这个外交部啊，国台办那发言人立刻就恼羞成怒。其实长期以来啊，大家都对台湾人，我能理解台湾人的这种恐惧啊，因为台海很多年前闹那次导弹危机的时候啊，正好我那个。我有朋友啊，就赶上那个地方了。当时那个情势高度紧张啊，台湾人，他据他说，台湾人都吓坏了，谁不害怕呀？是吧？啊，你的这个枕头边睡着这样一头巨兽和怪兽，啊，魔鬼，谁不害怕？啊，他这张牙舞爪的，当然大家都害怕，啊，就是台湾在长期被大陆打压的情况下，台湾人确实有那种。你不还不能说恐惧啊，他说恐惧也不是这么严格的准确，他是有一种忌惮，就生怕呢惹急了中共啊，都他们知道中共那不要脸啊，就是他不停的想找事儿啊，就卧榻之侧岂容他人酣睡啊，中共就老是拿这个劲儿，我早晚要吃掉你，早晚要灭掉你。那台湾当然有所忌惮，我们能理解。但有的朋友可能就担心啊，就说这样眼下这个局势，他会不会引发台海的这个热战。啊，因为说到这儿，我们就得说说这个印度啊，因为印度长期以来在西藏啊，跟西藏中国接壤的这个，它这个军力布置啊，包括它这个基础建设啊，包括它所有的这个这些这个国家这个方针政策，它基本上是有一个假想前提，就是说中共在它危急政权危急的时候，它这个内外交困混不下去的时候，它有可能会引发这个中印之间的这个战争，因为谁都知道这样的专制政权，它善于。以发动外战呀、啊，来这个转嫁国内这个矛盾，哎，他反正表他到政权末期的时候，他反正活不下去了，他反正要死了，他那他就去到处去找事儿嘛，那临死拉个垫背的，这是有可能啊。所以印度呢就一直多年来呀就整军备战来应对这一天，但在中共呢，那就情况就更加的严重啊，因为中共其实从来没有说要对印度怎么样，从来没说过印度跟怎么样。我们知道中国在中印冲突这个时候表示了相当的这个克制，大家看得知道啊，叠被子啊，坐小板凳啊，这个展现军容风纪啊，互相推推搡搡扔石头，中共基本上吃了亏就吃哑巴亏，是死活不吭气的。但对台湾，确实的，中共从来就没有这个调门就没有低过啊，包括就昨天啊，习近平这个讲话就还是强调。绝不放弃武力攻台的收复台湾的这样的计划啊、这种可能性。那有朋友我说这个担心呢还是应该的，我们应该担心一下，因为中国眼下的局势确实玩不转了啊，国内玩不转了，然后国际也玩不转了，尤其最大的问题就是中美贸易战、如泰山压顶啊、我在那明镜接受那个我们跟那个我们全民共振两个伙计我们访谈的时候，我就说他不是说压垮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他是压垮骆驼的最后一块巨石，能把这个中国这个骆驼、压成肉酱啊，所以他现在已经危急了，他要对台湾发起对某种有某种不利啊，这个可能性是剧增，就或者叫骤增。大家要认真的考虑的问题。说到这儿呢，我愿意把我的一些经历，我亲身经历过的一些关于台海方面的中共的一些进行的一些战争的准备啊，给大家分享一下。我们尽管呢，不能把中共啊，就是个台海问题啊，当做咱们中国大陆的咱们这十来亿老百姓咱们面临的第一号问题，但是希望朋友们也是更多的关注一下啊，因为这个确实有可能产生一个转折历史的一个点啊，一个事件啊。你说到这儿，你们中共对台海的这个对台湾的这个战略啊，它基本上是几十年，四五十年，五六十年，从它建政到今天就没有停过，这个准备就没有停过啊。就是说我经历有咱们，它这个战争准备啊，说白讲它是分很多个层面的。你们第一个就是战争准备，真正的直接的战争准备就是战斗啊，战争、军事、军队。这项准备的这个准备呢，其实它是一直是这叫持之以恒、一以贯之的啊。说这个事儿呢，我就想想二十年前啊，我那时候啊有一次出差啊，在火车上啊遇见了一个两个当兵的兄弟俩啊，哥哥呢是那个啊在北京方面的一个军官嘛啊，弟弟呢就像押送犯人一样啊。我这个我说你们干嘛去的啊？他哥就说了啊，他弟弟呢在这个南京军区啊，就这个第一军第一师啊第一团干嘛呢？在那当兵，
太苦了，苦的要命，要人命，真的要人命。为什么呢？他那个训练，因为他那个部队的定位啊，就叫收复台湾，将来是叫尖刀，他们这个团呢是尖刀上的尖儿啊，尖刀的那个刀尖儿，所以长期进行叫什么叫无人性的这种魔鬼训练啊，比方说他不让吃饱饭，饿着肚子训练，然后呢天冷的时候不让穿衣服，穿着单衣去训练。然后完全违反人的生理节律，觉也不让睡，长期的这种负重的这个训练，不让睡觉，大家知道不让睡，不让吃，不让穿，还要进行艰苦的这个训练。为什么呢？他其实就要进行攻下台湾，因为大家知道攻下台湾的，大家知道中国最大的问题就隔着海峡，你这尖刀部队进去之后，你可能后续后援被切断了，在没有后援的情况下，时间包括这个。你这个连续作战这个疲劳，然后没有食品，包括野外就变没有房子住啊，变后勤跟不上，没有吃的，他要这个部队啊，要适应这种情况，这种极端的这种情况，这样的训练呢，把这个战士搞的都出现很多训练事故，受不了了，所以他这个我见的这哥俩，他哥当哥哥的觉得这个不行，弟弟在这儿，早晚把命子交代在这儿了啊，这个早晚交代在这儿，说不行，动员了很多关系，把弟弟给捞走了啊，当时捞到这西昌卫星基地去了啊，就当太原去了啊，不是太原，不是新昌啊，太原卫星基地去了啊，当个地勤战士啊，这就是我这个亲身一个经历啊，用这像这样的策略，后来我接触了很多在南京军区方面的包括这个其他的一些训练那个部队的这些情况，基本上给我了解的差不多。也就是说，中共呢，他是认真的在这进行准备啊，这是比方说这是部队的训练。当然你说我说这个事儿20年前，在20年来。中国在海军陆战队啊，包括叫空降兵，在一些特种部队啊，这些大强度的实战训练啊，这个一直针对台海方向的一直没有停过。就中国从来是认真在这唯一针对这个台海啊，是进行认真的进行准备的啊，这是他的军队的这个军事的训练啊，这咱们就说他的装备，他知道这个在南方啊，中国的这个二炮部队，他知道中国生产的炮弹，生产的这个导弹啊。基本上是给台湾准备的啊，基本上是给台湾准备的，并且中共还研发了那种这个叫增程火箭弹，就火箭炮嘛啊，就火箭炮，因为台海是很窄的，180多公里，200多公里啊，他中共研发这种增程火箭弹啊，据说能打到200到300公里啊，并且最新的这个说法呢是它加上了制导，有一定的制导功能。这个是真的是很要命的啊，有些导弹嘛你可能还防啊，因为它中国没有这么多，可能没有不具备这么多的这个导弹这个数量啊，但是火箭炮就另外说了啊，它的这个代价更低，所以它的这个集火它叫一次集火齐射，它那个覆盖的范围啊就更加的这个广泛，更加的主要你防不住啊，那增程火箭弹它就一个大铁疙瘩飞过来，你怎么根本就防不住，那密集了啊，像这些专门为了收复台湾所进行的这个开发的这些装备，包括它的这个坦克因为要渡过海峡呀，它应对极端的情况下，那问题你想吧，陆军你比方说大家知道坦克是陆战之王啊，这不包括坦克这个火重炮，他要什么？他要中共搞什么？搞这种这个，但是中国缺乏那些大规模的这个登陆舰啊。但是中共呢，恰恰他别出心裁啊，他搞那种据说是研发，这个我听我那个军内的朋友讲过啊，这个怎么讲？就是今天不再暴露消息来源，就是装备部的那个仓库，他有专门那种储存，他就是给坦克啊，就是那个包括自行火炮啊，准备的那什么？准备的叫球渡啊，就是这个。就是叫载具啊，其实就是说它有专门开发一种船啊，这个船呢是个浮体，它也带发动机，然后那个自行火炮、坦克呀、装甲车啊，开上去，它可以高速的这个它在几级海况啊，比如它几级风的时候、几级海浪的情况下，它可以高速的这个抵达那个台海对面，这就是专门为攻击台湾准备的这些军事准备，并且中共大家知道啊，他是喜欢干什么事啊？喜欢干那种违背战争规则的，比如他把这民船、渔船、商船、客船，他都进行这方面的这个研究，进行这方面的模拟，进行这方面的演练，进行这方面的改装，他要适合，到时候他会出现，就是说像麻风啊，就麻风一样，就那风群嗡的一家伙全都过去了，在他的这个装备，在他的物资，在他的这个当兵的扑向对面台湾，台湾根本压根是招架不住的。当然这种情况呢，大家就我相信啊，就很多朋友能理解啊。中共他就说人呀，如果无耻了，没底线了啊，他什么都干，他是恐怖的。但一个国家一个政权彻底的没有底线，
他能把所有的资源都投在那个问题上。当然中共口口声声说啊、哎、台湾我们是是神圣不可分割的一部分，我们是叫血浓于水，但是你血浓于水，你为什么还要时时刻刻的组织的要去跟人家要去消灭，进行肉体消灭呢？哎，这就中国那个不要脸那个意思啊！他永远他在说那个血浓于水的时候啊，推出各样的电视片、各样的作品啊，发媒体的报道啊，什么这个什么这个分隔两岸的相这个亲情之间啊多么浓厚啊，抱着哭啊团聚了。但是呢，同时呢，他进行这种叫绞战争绞肉机的这样的这个叫磨刀霍霍啊，要随时要砍到台湾人头上。当时我记得我小的时候啊，就是那个。哎，我父亲啊，他也是在算体制内嘛，就是当时很多这个体制内，我听他们私下也讲，他说这个道理不对啊，说这个哎，我们一定要收复台湾，哎，他们当时说人家就比方说兄弟俩呀，是吧？哎，我们同文同种啊，就同流着相同的血啊，共同的祖先，是吧？哎，人家就像兄弟分家一样，人家日子过得好，你为什么一定要统一人家去呢？为什么一定要不你分就算分家的过嘛，就是吧，祝福一下就好了，是吧？大家来往是个亲戚啊，那才叫兄弟情啊！你怎么可能整天一方是说着兄弟血浓于水，一方说着兄弟，一方面说着，一方是准备着要去杀人家去呢？啊，非得让人把人家收回，收他干什么？这是体制内的很多人的想法，但是说白，体制内这种想法不管用啊！就你。中国那些金字塔尖上那一小撮人那些渣子，他们才是说的，才是他们想的，才是真正的就是能起作用的，下边人想没用。但是事儿大不过个理去啊，这个道理就是这么讲。咱们说军事战，中共对台湾的就准备都从几十年到今天，包括咱们我正说话这个时候，他军事方面的这个准备还是。这还是在加紧的推进，加紧的进行。他从人员训练到装备就陆海空三栖到海军陆战队三栖四栖的这种训练压根就没有停过。比方说再我讲他的这个情报站，我特意讲一下这个情报站就是什么，他这个情报站就是他干什么，大家知道就中共对台的这个情报站，他对台这个战略的主管是哪儿呢？是中办主任，就是他只属于什么，他只属于中央的，就中央的这个作为一号人物的这个工程，一号人物负责这个项目他比较协调，比方国安部啊，总参事部啊，包括统战部啊，包括所有的比方说这个甚至什么台办呀、什么台湾协会呀，这所有的这些组织什么黄埔军校通天会，你能想到的这些组织，到最后他都要执行一个统一的战略，就是如何收复台湾。如果他这个统筹的工作站就在这个中办主任，原来是令计划负责的令计划，我今天不在这特意讲令计划，但令计划就是因为这个令计划最后被拿下，就是因为他负责这个台海工作最后出问题了，没有达到这个习近平的要求，最后才把他拿下的。如果当时其实严格讲就是习近平这个令计划在任当统战部长的时候负责的那个要影响台海的这个选举，因为他但是结果那次选举大败啊，国民党大败，败得这样惨的这个惨的不可收拾。其实就像今天民进党这次大选败得不可收拾一样但那次另一句话说白点背那习近平最后给你个表现的机会，给你个戴罪立功的机会，但是另一句话没有完成，最后习近平把他拿下了。大家可以看到拿下另一句话的时机点就是在台湾选举。出来结果之后，国民党大败之后时间不长就把令计划拿下了大家记住这个都只有它的渊源的因为这是中央的这个政治工程，这是个政治工程所以它要需要最高层面的来统筹所以这个情报站呢，就它是个立体的广泛的不只是一个国安部就不止一个国安部就是它主要的特点就是什么，就是不计代价的收买台湾的党政军学界商人农民工人甚至宗教人士这个非常重要就是和尚道士各种宗教团体，不惜代价。我说这不惜代价怎么讲，我举个例子因为我在北京的时候我们这个工作关系接触台湾来的就是各界的就是我刚才说这些都有了当时党政党的什么民进党国民党当然都有还有其他的一些在野党然后一些军队一些退休军人退休的将领就政界的商界的包括一些学界的学术界的我接触很多。有时候呢他们来一大团就是乌泱乌泱的来一个大团驻扎那个北京的那个我记得三环东三环的那个叫什么叫威斯利叫什么酒店挺高档的驻在那儿我们去谈判的问题说一些谈一些事谈一些合作你又发现他们表现的非常的猖狂他们就说哎呀他说你们有什么事儿比方说他都知道中国呀是个权力经济批文经济领导人批字比较批示是吧你搞这事儿你搞一些项目你才能有可能获得这个得到机会
他们就说，哎呀，你们搞个什么事项目搞批不下来啊，找我们，我去搞啊，我们去搞，我们去找批文，我们去找领导签字。当时我就那非常的这个感觉，他们这个态度啊，就让我感觉到非常的奇怪。当时我就跟我同事啊，跟我朋友就说，我靠，我们在北京混这么多年，我们的路子都不行，还要让台湾人呢，他那样看人家的眼神，意思我们要求着他们去，他们好像比我们更凶，他们路子比我们更野。当不止一次的发生这种情况之后，那我就明白啊，这干嘛？这就是中共就是一种统战策略，叫什么策略？就是收买他们的啊，就是台湾，不管你是这个党政军，什么什么商学民工，各个阶层来，只要到中国来，中国就有保证会有部门出来接待你，并且告诉你，你可以提任何要求，要钱给钱，要官给官啊，说白了，要项目给项目啊，要权力给权力啊，要名誉给要名给名，要什么给什么。这种保证呢是立刻就兑现的啊，就觉得不是哄着玩的，那你就知道我，那我就知道中共对台湾的这个渗透就是这样来的，没有他不介入的这个圈子啊。所以那几年我真是接触了不少这个台湾人，有些相当比方你这个宋楚瑜的、连战家的什么什么这些的啊，这各形形色色的这些人我都接触过，你会发现他们跟大陆跟中共的这个关系啊，密切到不分彼此的程度。他们在北京那即使横着像螃蟹一样横着走的，大家也明白吧啊，这是我只是就我个人所经历的啊，当然可能啊很多人没有接触过，但是我相信有更多的朋友知道这个信息。中共叫不惜血本啊，真的叫不计代价。在这种情况大家知道啊，其实没有收买不了的人啊，没有统战不了的，没有发展不了间谍。所以台湾对中共来讲，对中共来讲没有秘密啊，不管你的军事机密，包括是咱们说军队的军队啊、战备啊、军力啊、番号调动、通信啊，一切的这些东西，包括你的装备情况，中国都知道。再有说了，人员情况，谁跟谁，比方说这个谁谁什么关系啊，谁谁谁个这姓什么叫什么啊，什么电话号码，这些所有的这些信息，亲戚叫什么，住在哪，谁跟谁什么关系，谁有什么把柄，中国也知道。台湾对中共完全是透明的，现在为什么？中共已经对台湾完成了全面的立体的渗透。大家知道渗透美国，中国尚且下着不叫下这么大代价取得如此好的这个效果，大家知道对台湾没有语言隔阂是吧，没有距离的隔阂，并且呢有更多的这个渠道，更多的线索可以让中国大展手脚，所以中共对台湾的情报战毫无疑问是成功的啊。有段时间说这样事儿，有我们就老乡聚会，我们一个老乡呢是那个国安部对台局的局长啊，就是算了说一下无所谓了啊，现在应该不是了。就说那男孩子老乡聚会，说来聚会吧，是吧，来见个面，刚才那老乡说不行啊，我这也忙得不行，我现在根本就确实没空啊，因为并且我要离开北京都不行啊，离开北京要向中央领导要汇报啊才可以，为什么忙啊，对台局干嘛的，那就还是对台这个起码的国安部这边对台局还要很厉害的啊，肯定要承担很多这个具体的这个工作，可以说他们有多么忙。忙为什么忙呢？忙叫忙着这个来一个俘虏一个，来一个俘虏一个呀，台湾你来多少我俘虏多少啊，就这就是他一个现实的一个情况啊，就是他的情报站的一个问题。当然他在此期间呀，就是中共在台湾扶持了大量的亲中共组织，有的是公开的啊，公开还不可怕，但是有大量的秘密的，大量的这样的组织啊，等于把台湾整个立体上下全渗透了啊，无论朝野啊，共同商学兵一直到最后到宗教，刚才说到宗教界可能渗透的会更厉害啊，更厉害，更加掩护，更加的掩蔽，甚至台湾有些政客共啊反共的，反共比较激烈的，甚至咱们说民进党，我刚才说的，我要刚才说，中共对台湾的渗透不只限于国民党，也不只限于民进党啊，像还有亲民党什么一切的，甚至一些边缘的一些二线的，将来有可能会有这个发展前政治发展前途的这些人，中共也是把它当做一个重点的培养对象，它实现了叫代际的更替，它培养了整个渗透了发展了一个梯队，这是中共眼下的它的这个对台湾这个优势。咱们再讲这个心理战，中共很重要，它什么？它就是情报战，紧跟就是心理战，心理战就是这样，它干什么？其实台湾这个什么这个挑动族群对立啊，什么本省人呀、啊、什么大陆人呀 啊他搞什么什么统独路线之争啊，什么地区之争啊，经济发展模式之争啊，啊什么朝野的这个对抗啊，什么官民之间的这个对抗啊，包括甚至地区之间这种隔离一个对抗，中共绝对在里边起了非常大的作用，他就让台湾形不成一条心。这中共最善于干的，中共干的这个对付这个民运啊，对付国内民运和对付海外民运都是用的这一招，他极力的去挑拨你，不让你永远的不让你站，你们站到
那这是说白，坐在一把椅子上，哎，用一个碗吃饭，那这是绝对避免的。这个效果，咱们看得到，台湾是乌烟瘴气，谁都知道。到今天台湾全是乱套的啊，这个谁都知道，包括台湾选举的时候发生的这种种的这个乱象，谁都知道啊，这个都明眼人都看得见的啊，就是这个他情报站的一个有效的一个结果。但这叫心理战，心理战有特殊的。因为咱们知道什么叫心理战，心理战有特殊的指向的，有它特殊的这个技巧啊。这很简单道理，就是第一个挑动你的乱啊，就是在心理上让你感觉到台湾没有希望啊，就是这个从意识上大家不可能完成统一。再讲他们很专一点，他们给台湾灌输什么？灌输台湾是台湾人不要做中美博弈之间的这个棋子儿啊。但谁都知道中国跟美国之间矛盾，其实是旁观者看都知道，不矛盾是不可调和的啊，因为它专门价值观、民主体制啊，不涉及到国家安全啊，这基本的这个冲突啊是不可避免的。所以但就他们就说啊，你台湾人千万不要做这个棋子啊，中美两个大国之间打仗啊，你谁也别倾向最好啊，起码呢你不要指望美国啊，这个将来会拿你真的当自己人啊，就是你很简绝对不要当美国的棋子，是吧？因为美国离你这么远啊，是吧？中国离你这么近啊，很简单。同时呢他又宣传大陆强大，大陆强大，军力强大，什么都强大。最重要的宣传大陆有钱啊，说大我们跟大陆就闷着头挣他的钱，大陆叫人傻钱多。就刚才讲情报站他们的策略啊，只要台湾来的人提要求，大陆方面的这个一切尽一切的这可能去满足他。这个心理战长期推行下来，就造其实说白了就造成今天我们前段时间这个台湾大选这个结果大家都看到了。台湾普遍的就其实说白了讲不相信美国。为什么？美国在历史上在大陆的时候，国民党跟中国作战的时候啊，大家知道这个美国在某种程度上是抛弃了国民党啊，就国民党确实吃亏了。等跑台湾之后，随着中美建交啊，台湾又一次被抛弃。所以说这个中共啊，他的心理战就利用了这个历史事实啊，他让台湾人觉得哎，美国人不可靠啊，不可信，我们绝对不要上这个当。这个真是没办法啊，这个真是没办法啊，当然。说白了讲，就是在军事层面上，中国是知道的啊。中国指的中国，毫无疑问的，中国绝对比台湾更相信美军会介入台海战争。但是我发现台湾人反而不这么想啊，反而不这么想。这就是中共情报战、心理战的产生的这个效果啊，产生这个效果。再往下讲经济战，这是非常的重要的。中国经济战怎么玩呢？它的策略就是什么？就是它就是形成一种模式，什么模式啊？就是台湾的资金、人才、技术、项目、商品对大陆的高度依赖，掏空台湾。他把台湾，他中共单向对台湾开放市场，大家都看得见，这么多年来中共叫单向对台湾开放市场，开放人才人口流动，台湾人可以到大陆自由的就业，你在大陆去台湾就业试试去，是吧？台湾可以到大陆上学，到大陆经商投资啊，是包括这种单程证啊，这么这个台湾拿证件到自由的出入大陆，是吧？大陆人去台湾试试。不行啊！但是呢，这就形成一种惯例，一种模式，就是什么？守着中国这么巨大的一个市场，中国说好，我特意的照顾你台湾人，你来吧，是吧？都到处开绿灯啊，什么给减税呀、免税呀，怎么给很多支持，就造成了台湾商品对大陆的高度市场的高度的依赖。然后呢，技术也是啊，要跑到大陆去，然后资金、项目、投资、企业啊，就是人才就业，他把台湾掏空了。台湾空心化这一招非常的狠，除了军事准备之外，这一招是最管用的。大家可以想象啊，资金就是这样，你资金是逐利的，人是逐利的啊，就大陆如果给你就这样敞开胸怀的话，你吸引你的话，台湾哪禁得住啊？所以台湾现在从某种程度上这个产业空心化是吧？外流资本技术啊，什么什么这些企业这个外流啊，这就不可避免了，就这今天这个情况。这咱们再往下讲这个外交战啊，外交战这个更多的就建筑于国际媒体啊，就表现为中国呢就是逼着台湾跟他拼，叫拼金钱外交啊，那些台湾的那个小邦交国呀啊，中国直接去了开价5亿美元，那邦交国立刻说台湾，我那中国给5亿，你加呗，你加不加啊？多少钱？台湾加不起啊，当然台湾加不起，中国就欺负台湾嘛，他就通过这种方式呢。就是舔着脸啊，不要脸的，就是压缩台湾的这个台湾的叫政治生存空间。当然这方有中共自己的企图，我们之前讲过，包括中共的大撒币，是吧？中共大撒币，他那个不是单纯为跟台湾竞争什么邦交国，他什么？他是为了他政权的安全，因为知道中国在这个地球村啊，
是吧？中共它的政权合法性，它的主权合法性，是它中共一切罪恶的最后的大箭牌。所以中共要不惜血本的搞。但对台湾问题呢，它只是更加的变本加厉而已。在台湾，在这个问题上，台湾基本上就叫束手无策。但是最近啊，就美川普上台之后，给了台湾巨大的支撑啊，就是谁要是说跟中共建交啊，跟台湾断交的话，美国会对你进行某种方式的制裁。但不管怎么样，台湾的外交生存空间，在中共发起这个金钱外交战，在这个层面上，台湾没有什么招架之力啊，没有什么招架之力。但是中共还有个什么策略？他就是让台湾，让你什么？让你失去外援啊！中共将来局势变化，如果中共收复台湾，或者发生这种跟某种形式的激烈事件，他就让你台湾啊，没有外援，没有人敢声援你。当然，就是美国当时可是毫无例外的，可能会对台湾进行支持。但是呢，你这些缺乏一些咱们叫信心问题啊，这就是中共干的这些事儿啊，中共干的这些事儿。当然，外交战还有更多层面呢，比方说在欧盟。在欧洲一些国家啊，它限制台湾取得先进的这个防务装备和军事装备，尤其限制你取得能跟大陆抗衡的，比方说潜艇啊，就是导弹啊，就是那种非常能对大陆军队也能造军力也能造成威慑的那样的武器，这个它也是它很重要的一个关键啊。但这方面中国绝对讲不惜血本啊，这个你没办法啊。就到今天讲到这儿，我就今天给大家。算从我的经历啊，或从我的分析啊，我们包括很多，其实更多的情况大家都能看到，它是一个叫有目共睹的这个情况。那台湾今天是比较被动的，眼下看，为什么说回到我们刚开篇所讲的那个，也就是说这次啊，这个台湾政府啊，就是这个领导人，就是在史无前例的啊公开的怒怼啊中共的这个所谓的这个。这样的这个宣言啊，就叫什么九二共识啊是吧？一中各表啊，就一国两制啊。这个情况呢，中共肯定毫无疑问还要气急败坏。这个气急败坏会不会引发对台湾的咱们大家最担心的，或咱们台湾老百姓最担心的，中共会不会借机啊激化局势之后去攻击台湾？那我觉得这个可能性不是没有啊。为什么呢？啊，因为中共现在的局势啊，他对台湾，咱们讲的这么多年来，我给大家讲的这几条线啊，就是军事战、经济战啊、情报战、心理战、外交战这一方面进行的这长期多少年的这个准备，他现在收到了通过这次选举啊，国民党就是这种已经完全就站在卖台的卖国的这个基础上，还取得了这次大选的这个结果，造成这个民进党和这个国民党政治版图的这种悬殊的这样的对比。中共其实说白了讲，他取得了非常好的，他几十年来他所盼望的出现的那样的优势。但是呢，中共还面临另外一件事儿啊，就是什么？中共现在国内危机爆发了，它的经济危机爆发，社会危机马上就要爆发。然后美国在此这一年多来给他进行的这种，其实也是以贸易战只是一个幌子，它有其他的经济战啊，也有军事战的准备啊，也有其他的这些各方面的这个争斗。中国呢，它有一方面就面临巨大的危机。咱们举个最简单的例子，中国长期以来所倚仗的它的这个雄厚的这个财力，对台湾呢进行这样的渗透，进行这样的这个控制，但是呢就面临下一步叫什么难以为继啊！因为中共下边这经济滑下来之后，他没有这个钱，他没有，他第一个他经济滑坡的需求根本就不足，他也不可能再容纳台湾的这个这产输出的这个商品。更别说这个满足台湾人到大陆去挣钱，就韩国瑜那是所说的去广东人中国啊，这么人傻钱多啊，咱们去挣钱去啊，就不谈政治，那可能吧？中国人自己他妈都要饿肚子了，他妈工厂大批的几百万家几千万人失业，工厂倒闭，你台湾去哪去挣谁家的钱去啊？中国他妈金融危机都他妈爆发了，你怎么挣钱去啊？所以这个马上就会出问题，形势会急转直下。那我所以说我们觉得很大有可能啊，中共会在这内外交困这几个方向的压力之下，现在挑起这样的战争，挑起这样的，先从这个两国领导人之间互怼，这个爆发火药味，然后会引发下一步更激烈的这个事件，这个可能性是非常的大的啊。然后我今天先讲到这，下期呢我给大家讲我了解的啊，中共对台湾的有一个特种作战的这个计划，就攻台计划啊。今天呢先给大家做一个中共这个攻台计划的一个前几个背景的一个介绍。